小三班的全才，本都是小三班的弟弟妹妹，第一次为我们带来百灵鸟广播上面请听小三班宝贝们为我们带来的广播。大家好，我是小三班的吴少德，我们上幼儿园3个月了。大家好，我是班的王少泽，我们上幼儿园3个月了，我们还学会了唱歌、跳舞、大金堂，还有练习歌，还会认识的儿歌。我是小三班接子音。我在幼儿园里交到很多好朋友，我们一起做红后家、丽丽家，扮演小鱼在幼儿园里真开心。大家好，我是小三班的唐德怡，一起玩玩具，除了玩玩具，每天一起跳小边边，玩具模仿操，一起爬垫子，一起打哈斗。我最喜欢上体育课了。大家好，我是小三班的陈香桥，我知道许多规则，我还知道上厕所要倒数。老师，我还知道长袖变短袖，洗手排队喝水。大家好，我是小三班的段金彤，我妈妈在幼儿园，我今45岁，我还学会了这几只热自己心，比你大了很多。大家好，我是小三班的王志轩，我喜欢上幼儿园。小朋友们，你们喜欢上幼儿园吗？你们喜欢吗？小乐。我们喜欢上幼儿园。你好，大家好，我是小三班朱青四组。今天我们给大家表演一个节目，名字叫《热是小兵》，请大家欣赏。好，陈老师放音乐，这是小兵，谢谢。